虾仁儿，整点大虾仁儿啊。上回冰柜里还剩点肉卷儿，好像是过年的时候的啊，应该是能吃。一直搁冰柜里冻着呢啊。这盒是纯羊肉卷啊，这盒是半盒羊羔盖。先拿这个。 大家好，我是大鹏啊。过年的时候剩了2盒肉卷啊，我刚才闻了一下，还可以吃啊。买了几样自己喜欢吃的青菜啊，再煎几个荷包蛋，还有西红柿啊。今儿咱们用这些东西呢，做一个番茄肉卷锅啊，一小盆的那种啊，哎，特别下饭，特别香那种。煎3个荷包蛋呢，做今天这个菜的配菜啊。这个是刚才扒的虾仁啊，还有各种。 自己喜欢吃的青菜，得有5、6样是吧？有。把各种菜呢给它切了啊，干豆腐给它切的长一点。油菜、油味菜、芹菜、木耳啊，还有这2种蘑菇，荷包蛋切成块啊，西红柿，还有香菜、葱蒜。扒好的虾仁啊，给它开一下背。 把这个肉卷给它焯个水啊，锅里加点油啊，来点豆瓣酱啊、辣妹子辣椒酱、火锅底料，给它炒香。然后把这个西红柿放进去，把这个西红柿的汁水呢给它炒出来啊。来1勺辣椒油啊，吃的比较香一点。 加水啊，先煮这个蘑菇，来点盐、味精，来点生抽，开锅的蘑菇煮2分钟啊，把各种菜下进去，再给它煮2分钟。 好，时间不要太长啊。把这个肉卷放进去，大虾仁儿，开锅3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打一个薄芡啊。 少来点老抽，啊，这虾仁卷起来就行了。把这个荷包蛋放里啊，葱花还有蒜啊，撒点胡椒粉。 手勺里呢来一点辣椒段啊，红辣椒段比较香，再来几个麻椒粒儿，香味冲出来，来点香菜，不好端呢。两份。我来个大虾仁儿，这虾仁儿煮开了啊。 那开背了啊，这虾仁儿好看吗？好看，你看像花似的。开背了。这营养高。那好。这是干豆好吃。老长了，尝尝好吃。淡不淡？得。微咸哈。微咸正好。嗯。不用太咸了。现在不敢吃太咸的。
鸡肉挺嫩的，这肉特香。羊肉。这鸡蛋，荷包蛋。荷包蛋蛮好吃的。大馅儿好看。这荷包蛋它比较吸这个汤汁儿，所以说搁里面比较好吃。以前我吃那羊肉卷能吃老多了，能吃好格。现在你咋的呢？吃不了。后山就吃水了。那羊肉感觉没有以前的好。不纯。它不是不纯，羊的事儿。哦。吃好个大馅儿。走，大馅儿挺粗。开花了。真牛。这种番茄的辣锅特别爱吃里面这豆制品。这小蘑菇。羊肉卷有去骨的。羊羔盖。这个香蘑好吃。家里呢剩个肉卷啊，买点菜呀，完全可以这么做啊。番茄肉卷锅啊，吃的是嗷嗷下饭。喜欢的朋友呢可以试一试啊。好了，视频到这儿，喜欢大鹏视频呢点个赞，3连支持啊，没劲，拜拜。